来看台中市有一名十六岁的少女，在一年外前开始常常头痛、手脚无力，即马是嫌起床拢有问题，可是安怎检查拢查袂出原因，所以嘛无法度申请重大伤病补助。面对真大医疗开销，市政府是表示讲会以个案来处理，希望会使帮助这位庄小妹妹渡过难关。倒伫病院的病床，十六岁平生目睭戴金金，却是一句话也讲袂出来。家人勉强，但是时啊，嘴角妈妈唔甘，一直甲鼓励。你要加油，张明娟小朋友，你要加油啊！连牙齿的困难也无，两个人家人靠着读吞语来沟通。去年十一月，因为出现头痛，全身软膏膏，就是只是一般的感冒。不过几天了后，脚手渐渐无力，甚至三度窜出病危。医生判断可能是感冒病毒侵害神经鞘，必须透过全身性换血维持身体机能。即马尽管保住一命，但是原因到即马要查不出来。就是瘫在床上，就是不能动。可是他没有办法诊断出一个很确切的病名，他所有的检查到目前为止都是正常的，所有的影像可能神经传导那些都是正常，可是品轩就是手没有力气动，脚也抬不起来。复杂检查和复健已经变成无价之间类型的公司，这两年来已经开了超过100万，对家庭负担不少。按过评选神经和肌肉系统拢真正常，无法度确定病因之下，也无符合政府公告193项罕见疾病的补助范围，无法度提到相关医疗补助。目前台中市社会局已经协助评选，提到了暂降手册和中低收入户的资格，希望以特殊个案帮助评选提到重大伤病资格。我们就要以专案的方式来跟卫生署来跟他们争取，那么能够把这种情况列入第194种，那这样的话他的未来的整个治疗啊等等才能够获得保障。政府表示，向中央争取的就第194项罕见疾病，这段期间将全力协助，希望帮助因渡过难关。记者综合报道。